好了没有？好了，你看，哎呀，利润好高！我在这量利润呐。这么大的人了，说了这么多遍，你还不听？我知道了。你这个人真是他本来不舒服，你还在这说。露，快起来了，都快40度了。去吗？去了，等一下你爸要生气了，快点，快起来。不去，去打针了。买药啊，快40度了。要起来去医院。是要人退烧吗？快点下来，来，起来，我们去打针。脚都冰凉的。真的没事。哎，没事，都快40度了，你不去打针怎么对好？你爸要生气了。大的说买药了，等一下就回来了。买药能退烧吗？你爸其实心是好的了，就是脾气太急了，他看见你生病了，那就心痛，知道吧？哎，你这孩子就是不听话，奶奶叫了你多穿点。来，快起来。都快40度了，还说没事，来把衣服披上。这个是现金，你的手机都没电了。那我就拿出去。现金啊，这个热水到路上喝，早上又没吃早餐。我去拿充电器。手机拿什么充电器？晚上杀手机杀那么晚，杀的都没电了。拿去。就你发哥，来走。我都打电话给那个医院的刘医生说好了，你去了自己找他啊。知道了。我到家里带小糖果，你有什么情况打电话给我啊。不啰嗦，一直说个不理。好了。我不知道啊，烦死了。妈，你吃。我掰给你。哎，等一下，不要动，你看，现在针又动了，来，快去吧。吃什么？哎，不是嘛，这不都是应该吗？来，带进去。不要哭嘛。我以前生病的时候1个人，从来没有人对我这么好过。好吃吧？这什么？我把拿了个饭钱，你这个钱是饭吗？我自己来吗？不要动。你爸就是刀子嘴豆腐心，你别放心上啊。我知道。不会怪爸爸的，那是当时嘛。还是好吧。哎，露露，好点没有啊？好多了，体温也降下来了，不过明天还要打针。好，那就好。大头他出去干活了，他买了一点退烧药放在这里，如果烧退下来了就不要吃了啊，这个药不能乱吃的啊。啊，这个冰糖雪梨，我刚才瞪着你喝了可能得舒服一点啊。好，你先在房间里面去休息。谢谢吧，先去休息一下。啊，中午你吃什么菜我去买一点了。爸，你做的我都喜欢，谢谢。好，那你休息了。你快点出来了，你让乐乐多休息一下了，不要到那里说了，让他多休息一下。让世界美好与你环环相扣。此时因为早朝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是他风雨兼程途经日暮不赏，穿越人